阿翔来吹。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子晨。今天这台是日产 S-Trail 2500cc， 2015年开了10万公里。然后它踩油门的时候会听到皮带打滑的那种啾啾叫的声音。然后观察了一下，它是自动调整，然后发电机有单向轴承的配备。然后我们就会想到旧款的 S-Trail 这两个东西很容易坏，连皮带、调整舵轮跟单向轴承一起换。那我当然是都有估价，跟客人沟通说这3个很容易坏掉。然后呢，我们观察了一下以后呢，看起来都是看不出来就对了。然后我们就用那个管子，就是用塑胶管去听看哪一个声音最大声。然后我听起来是这个调整舵轮旁边最大声。阿翔来。然后有开冷气没开冷气都一样。然后它这个车更大声。然后我就先从这个调整舵轮先换。感谢大家收看。那我的这个坏，你的不一定是这个坏，你要自己抓看看哦。大家拜拜喽。